咋子？你看过安逸的？老娘带你看过安逸的。讲个前头不是啊？走嘛。怎么那不让你我猜想可能也是3大个，但是又有点不可能。现在不到季节的。对呀。烘过安逸嘛？有烘过东西好安逸嘛？好神秘。哎呀。取下来。啥子啊？你取下来噻。球儿我啊？你取下来噻。取下来噻？我来取。你这好生点，你给把蛋打烂了，等会儿嘛，你给它放回去。好生点哈。它肯定小鸟在里面，是不是？哇，红色的蛋。好安逸啊！哎呀，这是啥红色的啊？哎，它们是这个颜色的蛋呀。然后孵2个小鸟出来，啾啾啾。把它磕着的。那啷子会这里做过哎？这是高级给我扯下来的。哦。你给它磕高些点。不得来呀！不得来呀！不得来呀！把人家的窝放好位置啊！看到哪还来？要来，给它磕着的，磕着的的。给它磕高头点，磕到原来你来，你来，给它磕到原来那个位置。让我磕高点。我在那里，我在那个年。给它磕到原位置去。人家要回来，妈妈。看他说让他帮他嘛。人家个娃娃在这里，他不可能不回来。红色的好。那么是红色的蛋呢？你啷个发现的？你哪会儿的时候，你看那手红啊，我都一看，哎呀，取下来这才有。我给他磕在那边就好。你看那里有燕子在飞。是燕子的啊，不可能是燕子。不是燕子的，不是燕子的。那是斑鸠吗？哦。是不是烧哪儿蛋哟？金银花狗就这啊？金银花狗里头还有球啊？仔细看看，快点。哎，到处都有球喽。这个就是个球哦，这个。是大个球儿，这个还是个。是啊。肯定的蛋都红哦，好吧？这个球好大啊！走去看金银花的地。金银花开得好好哦。你看嘛，人家发起恁多出来了，全部给它割呀。你割咋子？那说爬到你梨子树高头去了，他要吃梨子。这窝玫瑰花好多年了都。现在是百花齐开的时候，雀儿窝也没找到。老娘很久没吃羊肉汤了，带奶奶吃个羊肉汤。你条根没得，我要用条根了。有条根。不要吃辣的了。我不吃辣的。老年人不吃辣的。哦，辣的。我不吃辣的吧2个。2个。1斤，5个人整1斤。起不起豆腐嘛？打完豆腐嘛？啊？不吃啊？吃辣的嘛？要得，不起。羊肉汤。紧到筋了，1个人2两，要不然起2。看这老伴，老娃有个伴。就我们老娘，你看手感真的呀，老汉儿跟他腌菜。这个他腌了。啊，虽然说那个平时有时要吵下嘴，但是关键时刻。有看别喊啊。对呀。哪个给你弄哪个的？对，别哪个给你弄嘛。你要过头是孝顺你儿子，倒没得5年的夫妻了。哎，就是，所以说，找到个这个5年的夫妻还是可以。